大家最近过得怎样呢？我刚过完我32岁的生日哦。今天呢，想要跟大家聊，在1年前呢，也就是我31岁的生日前夕，我当时在纸上写下了5个我想要做的事情哦。那这5件事情都是我以前没有做过的事情，时间就这样过了1年哦，我今天又把它拿出来检视，我完成了多少哦？第一个是我想要学瑜伽哦，这件事情后来，只上了几次课哦，因为我的筋实在是太硬了哦。但是，我觉得在研究人体的脉轮还有运行的时候，它其实也是一种瑜伽的修炼方式。虽然我没有完成学瑜伽这件事情，但是我完成了健身，就是开始运动哦。这对我而言是一件蛮不容易的事情，因为我平常几乎就是可以坐着我就不要站，然后可以躺着我就不会坐着哦，就是一个非常懒的人。那我现在开始就是强迫自己要有一个运动习惯哦，所以第一个尝试呢，感觉好像并不是很适合我，但是开启了我运动的习惯哦。那第二件事情呢，是学法文。学法文呢，我已经开始学了哦，但是还在很初级 A1 的阶段哦。我发现我跟我身边的朋友好像都对法国这个城市都蛮喜欢的哦。我的阿根廷好朋友 Esther 呢，他也跟我一起在学法文哦，他已经学了2年了，然后我才大概学了2个月，大概是从今年7月的时候开始上课。那因为我就是住在山上，所以我是上那个线上的课程。那我跟 Esther 就在想说，我们之后想要去申请法国艺术驻村哦，然后希望有一天，就是我们可以在巴黎那边，就是讲着法文，然后观光哦。那我的另外一个好姐妹呢，她也住在台南，陈小姐哦，陈小姐她也是学法文学了非常久哦。那我之所以会有这个愿望，一部分是来自于这个好朋友的推荐哦，因为他说他搬离台北之后，他最想念的就是那个他的法文课哦。那我觉得法文好像还蛮奇妙的，因为它很多逻辑跟讲求比较简洁的英文，以及比较讲求意境的中文，好像不太一样哦。我觉得法文是一个好像有点哲学的语言哦。那为什么是法文而不是其他的语言呢？我想这就是其中的一个原因哦，就是我在嗯比方说，在接触它的文法，还有它的一些字的意思的时候，我会觉得好像，有某一种思考在里面，我很难形容那种感觉。比方说，如果是像西班牙文的话，它就是一个西班牙文对我而言是一个情绪比较直接的语言哦，它里面感觉好像在讲西班牙文的时候，你的情绪都一直迸发出来。我就不知道跟那个地方的国家有民族的特性有什么关系哦，但是我常常觉得就是讲西班牙文好像要两个人用西班牙文聊天，好像就是要打起来那种感觉，所以我不是那么喜欢西班牙文，还有一些卷舌的音，我其实很难发出来。虽然就是我的朋友们，他们都很想把我教会哦，但是我觉得我好像没有那么喜欢西班牙文。好，这就是我为什么会选择学法文的原因哦。然后，
我的我的祖父，我的阿公以前啊，曾经就是住在法国的那个蒙帕纳斯区域。嗯我觉得也某一部分也是因为就是家族有这个渊源，所以我觉得我对法国是比较亲切的。好，所以第二项学法文呢，这个愿望就是才刚刚开始哦。那第三个是我想要学骑挡车。好，为什么会有这个愿望呢？是因为，我觉得女生骑挡车还蛮帅的哦，但是碍于，嗯就是挡车其实是比较不方便的，所以我一直到现在第三个愿望我都还没有开始尝试哦，但是我还是希望有一天我可以把它完成。那第四个愿望呢，就是我想要上萨满课哦。许下这个愿望过后没多久，我就真的去上了。然后，距离我第一次做萨满鼓到现在刚好1年哦，是去年10月的时候。好，我觉得这个决定好像改变了我的人生哦。所以第四个愿望还好，我当时有许下这个愿望哦。当时我记得我想要做萨满鼓的原因，是因为我在做一个剧场作品，那个作品会需要用到一些原住民的祈祷的吟唱哦。祈祷的吟唱里面，就是我会希望它有一些手工乐器的加入，所以那时候就在跟我的合作的作曲讨论说，我们应该要加入一些手工乐器的元素，比方说是鼓声。那我就在想说，既然如此，我干脆自己去做一个鼓来用好了，因为我们在我觉得要去采集这个鼓声是稍微有点难度的哦，那不如就是如果我自己这个乐器的话，我就可以就是无限的去运用在我们的作曲里面。好，一开始是因为这个原因，然后再加上我本身其实很好奇，因为大家都说鼓声可以让意识做转换，但是我上那个 YouTube 听那种鼓的声音的影片，我都没有什么感觉哦，所以我还蛮好奇它是怎么样运作的。那做了第一个鼓之后呢，我的人生好像就因此而改变了。我还记得，我在做鼓的前一个礼拜刚好搬家，就是那个时候开始搬到山上。然后我的第一个鼓它做完了以后，我记得1个月之后，我就收到了一个朋友的邀请哦，他是住在南西班牙。叫做一个马拉嘎的一个地方哦，他是一个音乐家，那他就是跟我邀请我用这个鼓声，就是我们一起做一个曲子哦。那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是后来我们的剧场作品里面有运用到这个鼓声，就是他的声音好像一直想要被大家听见，有一种这个鼓有他自己生命的感觉，所以我还蛮感谢我当时学校上萨满课以及就是做我第一个萨满鼓的这个愿望哦。那第五个喝石藤水呢？我还没有喝过，因为我在心里就是犹豫了1年，我都不太敢，就是完成我第五个愿望，因为我个人觉得这好像有一点危险性哦。然后，我是一个比较敏感体质的人，就是我很害怕我喝了以后会发生什么我无法控制的事情。因为嗯，我有一次啊，就是做梦，就是梦到我在喝死藤水，然后呢，醒来以后我就突然被一道白光就是充满我的身体哦。有点像是冥想的时候我们看到的那个白光哦。那我那个时候就是被那个白光笼罩，然后我看不到我的房间，就是我眼前就是一片白哦，然后那个能量很强很强。那我就问那道白光他是谁哦，他就说他是老天爷。他说如果我要习惯帮他工作的话，就是要先习惯这种感觉。那他就说他要我去喝死藤水，所以以习惯这种帮他工作的感觉哦。那我当时还觉得很莫名其妙，是
就是我不是很喜欢那种身体被接管的感觉，所以我就是让那个白光慢慢的退掉。那这件事情让我觉得蛮奇怪的哦，我还有去问那个，就是部落在帮忙我做仪式的灵媒姐姐，她说，下一次我这种情况是不能拒绝的哦，因为那个会对就是可能家人或自己都不利之类的，就是类似这种有一种威胁性的那种口吻哦，所以我就是我就是内心就还蛮犹豫的，但是我想之后如果有机会的话，也许我会愿意去尝试哦。第五个愿望真的是可能是我心里的一道门槛，因为我的对象 Tony 他其实他自己也会做，他在他的国家做这个是合法的，但是即使如此，我也还是不敢去尝试，因为我很无法形容我内心的矛盾哦，所以第五项就是先暂缓。那第六个有一个挂号学敲钵，我当时真的不知道为什么我会写下这个愿望，我现在看到我才想起来。好，这个第六个愿望我完全没有去做，但我在猜想，我当时想要学敲钵，可能会是想要做一些帮别人疗愈之类相关的事情吧，这是我自己在猜想的。你们在生日的时候会许愿吗？那你有去把它完成吗？我其实还蛮好奇哦，大家都是怎么去检视自己心里想要做的事情哦。我觉得我许下的愿望都不是一些很具体的东西，就是我想要一个新的体验，而其实想要做自己没有做过的事情。那我觉得，过了1年以后再来回头看，好像因此而生命变得更丰富哦，所以我在想说，这几项我还是今年还是会继续的把它做完了。好，今天的闲聊呢就到这边。如果是你会许下怎样的5个愿望呢？欢迎你留言分享给我。那我要祝福你，我们下次再见。